费是卖肉的。他是卖肉的屠户。对，张飞是涿州范阳郡的人，他是那儿的屠户。您要不信的话，可以去涿州打听一下。我2011年来到中国，研究生的时候我才接触到相声，也就是2018年1月份差不多来到了这个茶馆，老开心茶馆，认识了我师父，认识了凯乐会的各位老师，就开始跟他们学习相声，差不多学了1年才让我上台。五虎将举都上了，只剩下那赵子龙老迈年高。怎么样，老虎我研究的，我告诉你，哎呦，傻逼三国，哎呀，还真是傻逼三国。就是2017年开始看一些综艺节目，看到了这个艺术形式，觉得自己普通话不是很好，需要提高，需要更深的了解中国，我就想到了学习相声。今天我要使的节目是《P 三国》，是苏文茂先生的这个三国版的相声节目。也有外国来，不远万里来的中国，也有外国人想学我们这个汉语啊，想学中国的传统文化。对呀、啊，我们这后台就有一个，后面一会儿上来，一会儿也来，约旦过来。因为我特别喜欢《三国演义》，来凯乐会之前我就觉得光学习中文不够的，跟中国人交流需要先了解中国文化，所以我觉得了解中国文化才有中国人的角度去思考这些问题，思考中国人的生活。我了解他，怎么说呀？他3岁习文，4岁习武，5岁胸口学大石，什么都会。20岁参加工作，5岁直接就到20了。对，中间这些年干嘛去的？养伤养。我5岁我不练这胸口碎大石行不行啊？身体不错，自杀吧这不是。谢谢，非常感谢两位老师为大家带来了欢声笑语。3月份就要提交毕业论文，发表了都发表了，发表我硕士的时候我做的都是临床的研究，读博的期间我就开始做基础实验。跟约旦的医疗体系是不一样的，我们那里更注重的是临床，这里你必须要发表文章，必须要做科研做研究。基础实验它又是很复杂，规定又那么多。对， until the skin completely absorbs the cream， 这样就可以体现出。所以整体印象是一个积极上进而且非常聪明的一个学生，性格也很好，那么中文特别好，也很热心。我觉得他可能意思是你又没有把 control CRS 没有 impure 的组放在一起。读博本身是压力很大的一件事情，所以踢足球跟说相声给我带来了很大的收获。我觉得不仅仅是一个娱乐的方式，给我带来了很多解压。这样，你听我说，前几天，我朋友跟我说，周二的时候跟我说，过几天我请你吃，我再来一遍。过2天吧。对，我有点忘了。没事没事。我再来。我跟你说，我的朋友跟我说，周二的时候跟我说，过2天我请你吃饭。因为相声里边特别讲究语言节奏，你的语气、神态都会影响你的说出话来的意思，好像咱们聊天也一样，我的逻辑重音、我的顿挫节奏，可能都会带来你不同的理解嘛。这一点对他来说，其实当时挑战是比较大的。我跟你说，情绪对，还是那个情绪呢，就是你说。那我跟你说，你这个就是有一种在故意在考验他的感觉。但是现在，你们如果沟通过、交流过，会发现这些基本都不是问题，而且他的语感特别好。这把一个传一段传统的相声，对对的，有请木山根董。我这是北雁南飞，双翅东翔。
七分上下。嗯，那我定一对啊，前车后辙，两轮左右走高低。哎呦！我师父对我最高的评价是我不担心木沙的节目，我觉得我已经做到了某一个可以立住的水平。我绝对是木沙老师的粉丝，谢谢谢谢，好你给好你给